2016年的2月13号，幸福台湾再次跟你大家分享。现在是6:05，哇，可以看到整个左边这个是阳明山，非常非常的漂亮哦。在正前方呢，就是所谓的红树林的生态保护区的部分哦。我们刚才已经经过了关渡宫，现在从关渡宫那直返北投。这是晚上的自行车的步道，非常非常棒。可以看到整个6点天色已经慢慢已经变暗了哦，但是这时候骑车的人潮相对就比较少哦，但也非常非常的悠闲跟自在哦。再看到前面的淡水河，我们稍微暂停了，因为天色已晚，我怕摄影的效果还不是很好。走在乡间的小路上，暮归的老牛是我同伴，蓝天配朵夕阳在胸膛，缤纷的云彩是晚霞的衣裳。走在眼神的心啊，还是累啊。哇，前面这五位骑得真快啊，有点紧急啊，但是我们是以悠闲的为主。讲话不能讲太多，因为刚才嘴巴一打开，已经吃到2-3只不晓得什么样的虫子了。哎呀，矿物质的增加也算还不错吧。OK， 我们看过这些人潮，等一下前面就稍微要暂停一下了。